第39届福冈妈妈合唱交流会在日本福冈百道音乐厅举行，由九州地区台湾人组成的欢喜合唱团是第3年参加演出，而大家也透过音乐交流疏解了思乡情怀。 在福冈百道音乐厅举行的第39届福冈妈妈合唱交流会，场面温馨，表演也精彩。 在联络会会长宫崎宪子与全体合唱和声之下，大家的内心澎湃且温暖，为这场联谊活动揭开序幕。接下来，每一个参加团体一一陆续上台，将一年来学习成果完全展现在彼此眼前。 33个团体中，由福冈当地台湾人所组成的欢喜合唱团，今年一共有12名团员。他们演唱的曲目是由台湾作曲家郭志愿特别编写的二部重唱童谣组曲，曲目包括《吉家娇》啊、《吉桃》、《挽牛》等等。 ちょうど2年になります。太夫や豪遊の歌をたくさん歌えて、台湾の歌が大好きなので、すごく楽しく活動させてもらってます。これからもいろんな台湾の歌を覚えて、一緒に頑張って歌っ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最初は本当に元気いっぱい。 那米娜さんの声が、もう素晴らしかったんですけども、最近ではやっぱり、声の質や曲の音楽を考えながら歌っていっているので、欢喜合唱团不止演唱出台湾人温柔又有活力的歌声，更把郭志愿老师充满台湾风土情趣风味的童谣组曲发挥到极致。很荣幸，我们这一次的组曲是由 郭志愿郭老师他特别为我们改编成二重唱，这一组曲非常能够代表台湾的风景情趣。旅居日本福冈的侨胞虽身在异乡，却与台湾歌谣与其他民族广为交流，达到相互学习的目的，更一解思乡情怀。台湾广播电视张文灿，日本福冈采访报道。